到什么了？游过去了，黑黑的。没下就跑没掉了。哇！哇！这边好像滑板的。要给它跑走了。哇！好像在那边。哇！这什么？哇！哇！一条海马。哇！好像个头还可以。估计被卡在这个大石头下面了。哇，头出来了！等一下，先不要抓它。这石头太多了。这个海鳗我抓了好久都没有抓到，这边石头太多了，没办法，跑太快了，我只能赶紧快点再找找，不然今天只能空军回家了。现在在涨潮了。这里好像有一个叶子螺，哇，吸得好紧啊！抓不起来，它这个漏太滑了，它那个漏都张开了，啊，哇！看它那个漏是全部张开，被我给吓的，都缩进去了。这个头还可以啊。哎，又是那个海鳗，抓到了一个这个海